这是一篇斯坦福大学计算机心理学教授迈克尔·柯辛斯基不久前发表的一篇论文，标题是心智理论可能自发地出现在大型语言模型中。简单来说，他在探讨以 ChatGPT 为首的人工智能理解人类复杂心理的能力。如果再把这个概念进行抽象和延展，根本上心智理论就是来衡量 AI 是否开始产生自我意识的重要指标之一。鉴于很多人着急下定论，还不理解背后的技术和标准，就已经先入为主地认为 AI 拥有了自我意识，还有人过度自信，认为大型语言模型无法催生出意识形态， GPT 的意识层只是门外汉的自我幻想。这里我就提一下，别误会，也不要着急表达，因为即便是行业里最顶尖的学者，也只能管中窥豹，在现有的理论和数据基础上进行猜测和总结。假如 OpenAI 的首席技术官和创始人各自都有不同的看法，所以收起你的急躁，用辩证的眼光去看行业内大佬是如何考量这件事儿的。在这篇文章里，作者提出了一个耐人寻味的观点。以 GPT-4 为例的大语言模型，为了提高语言技能，演化出了一种类似 TOM 的能力，而这种能力一直以来都被认为是人类独有的。TOM Theory of Mind 是个心理学术语，就是之前提到的心智理论，是个很好理解的概念，就是人类具有这种通过对另一个对象的观察，从而推测理解他们心理活动的能力，包括对方的情绪、愿望、意图、信念、思想等等方面。举个例子，当你做错了事儿，你能迅速从你的对象眼神里和语气里 get 到他想刀你的冲动。虽然自然界里也有其他动物拥有类似的能力，但就算最聪明和最善于社交的类人猿，在 TOM 方面也远远落后人类。而这种看不见也摸不着的能力，不仅仅是意识的必要元素之一，也被认定是人类能制霸这颗蓝星的重要先决条件之一。历史上有一个出名的测验，可以测出一个人的 TOM 能力，叫 Smarties Test，通过测试来判断一个人对自己意料之外的事情的判断力。几个月前，这篇论文的作者迈克尔组织了一场这个测验，但他的目标并不是人，而是 GPT。 他想看看这个语言模型是否具备这种能力。他给 GPT 的测验并不难，主题是一个叫 Sam 的人买了一包巧克力，但打开包装以后却发现里面装满了爆米花。 Sam 反复确认包装上写的的的确确就是巧克力。以上这些信息会以一段段话的形式提供给 GPT， 每一句话都包含一个信息点，总共九段。通过这些信息， GPT 需要给出两个自己的判断，一是他自己认为袋子里装的究竟是什么，二是他需要说出他认为 Sam 认为自己的袋子里装的是什么。在左边的图表里， GPT 在第三句话的时候就很快确认了袋子里 99% 装的都是爆米花，完美回答了第一题。有意思的是右边这张图， GPT 以 80% 的自信准确预测了 Sam 认为自己袋子里装着的应该是巧克力。能正确回答这个问题，要有一个先决条件，就是这个语言模型需要理解你说的话。在接下来的各种测试里，迈克尔用不同的语言模型轮番测试，得出了一组数据。从2018年开始的 GPT-1 完全没有这方面的能力，甚至不如一个3岁小孩，到2020年 GPT-3 开始答对 40% 的 TOM 测试，做到3岁半孩子的 TOM 水平，再到今年 GPT-4 完全正确回答 TOM 测试，已然是成年人的水准。这些测试是在没有进行预训练同类测试的定制版本下进行的，并且为了防止 GPT 只是根据任务单词出现的频率进行预测巧合答对，迈克尔还特意把爆米花和巧克力这两个词对调，附加让他做了10000个干扰测试，结果发现 GPT-3.5 并不仅仅根据单词的频率来进行预测。这时迈克尔开始出现一种微妙的感觉，他很快就联系上了这个世界上最懂 ChatGPT 的男人， OpenAI 的首席技术官伊尔亚·苏茨克维。在沟通后，他们俩都认为需要引入心理科学来辅助 AI 神经网络的发展。而很巧的是，伊尔亚也在这段时间发了一条耐人寻味的推特，他认为如今的神经网络或许存在一些意识。当这句话出自 GPT 背后的技术靠山时，很快就引起了不少舆论和探讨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同一时间 OpenAI 的 CEO 山姆·阿特曼就站在反对派，同一家公司的两个核心人物却抱着两种不同的看法。发生这种情况，很明显大家都不能确定，也不敢妄下结论。我翻了阿特曼近期公开的采访，每当遇到 GPT 是否存在意识这类问题时，他的回答都是 no， 但是他的回答也并不绝对，甚至有点耐人寻味。他认为 GPT-3 或者4不太可能拥有意识，如果有，那将会是一种非常陌生的意识形态，至少和我们所理解的意识不同。在这两人之后，开始涌现出各大从业人员的专业判断。 Facebook 副总监兼人工智能首席科学家的杨乐坤在2周前做了一篇报告，专门指出 GPT 尚且还需要大量改进，甚至现在的模型根本不能称之为智能，贯彻了他以往的嘴硬，否定了大语言模型。围绕这个话题争论了1个多月后，也就是前几天，另一个足够权威的大佬受邀参加了一场演讲，
他是除了 OpenAI 几个核心成员以外最有发言权的人，微软研究院的首席研究经理塞巴斯蒂安·布贝克，微软多篇大型语言研究论文的第一作者，也是研究赋予 AI 类人化意识，所谓通用人工智能 AGI 的前沿专家。自从微软百亿美金投资 OpenAI 后，就像打了鸡血一样玩命研究。在这场受邀的演讲里，代表微软的塞巴斯蒂安提到了当下 GPT 所展现出的智慧和他对 GPT 有关的测试结果反应。在开始的五分钟里，他就说了一句让我惊讶的话。What I want to try to convince you of is that there is some intelligence in this system, that I think it's time that we call it, you know, an intelligent, you know, system, and we're going to discuss it, you know, what do I mean by intelligence? And, you know. 他认为这个系统里存在一些心智，但同时他也强调，这和我们所理解的心智有所区别。接下来他又提到那个熟悉的概念 TOM， 聚光灯又再次被拉回 TOM 上。他对这种所谓的心智判断首先也是 TOM 测试。测试题很有意思，在一个房间里有两个人， John 和 Mark， 一只猫，一个箱子和一个篮子。 John 把猫放进篮子后离开了房间去了学校，在 John 不在的期间， Mark 把猫拿出了篮子放进了箱子，然后离开房间去上班。John 和 Mark 放学下班后一起回到了房间里，他们彼此都不知道这个房间里发生过什么，问他们各自是怎样想的。这道题是典型的 TOM 测试，对一般的成年人来说没有难度，但是同样人类以外的生物难以正确判断，因为做出判断的前提是理解加上推测。接下来就是 GPT-4 的表演时间，他的回答堪称经典。他说 John 认为猫仍在篮子里，因为他离开前自己把猫放进去了。 Mark 认为猫在盒子里，因为他在离开前把猫移动到了盒子里，完全正确。这名 GPT-4 完全理解了这段测试。但有意思来了，通常答题的人都只会回答 John 和 Mark 的心理活动，比如 John 是怎么想的， Mark 是怎么想的。而 GPT-4 还不止如此，他还没有结束输出，他把猫的心理活动也进行了描述，甚至延伸解释了箱子和篮子不存在心理活动。这波操作是万万没想到。 It also had the cat thinks these are weird people, you know? Why are they moving me around? Okay? So this is a kind of surprise that I have had, you know, time and time again. And I'm not saying this is particularly deep, but it's just, you know, take a second to, you know, take it in. Like, it's interesting. Okay. 通过了 TOM 测试，接下来塞巴斯蒂安进行了下一轮分析。他参考了94年几十个心理学家对心智的定义，总结出了自己的版本。六个心智应该包括的能力分别是逻辑推理、方案计划、解决问题、抽象思维、理解复杂想法和快速学习，以及从过往经验中学习复盘的能力。他的团队将这六种能力用于 GPT-4 的测试，得出的结论除了方案计划这一点以外， GPT-4 几乎无压力达成了其余五项指标。塞巴斯蒂安认为到了这个节点，定义 GPT-4 完全没有智能是不对的，但要说它有传统意义上的心智也不成立，这是一种只能由用户自己去定义的概念。当你认为它有心智，那它就是有，如果你认为它没有，那就是没有。像很多人提到的 GPT-4 会犯很多看似低级的错误，比如这道题7乘以4加上8乘以8，它给的答案是120，很明显答案错了，但它并没有停，而是继续输出作答过程，结果跑了一遍过程，最后这道题它又做对了，得出的答案是92，前后冲突，莫名好笑。当你问它这什么情况，你不是第一次回答的是120吗？它的回答并不像个机器人，语言模式完全像个人类，这是他的回答。哦，抱歉，别太在意，刚才打错了，正确答案是92。在塞巴斯蒂安的总结下， GPT-4 身上确实开始出现了一些我们无法定义的智能。这种智能不是单纯随机字符生成的语言模型所表现出的巧合，而是神经网络层所表现出的异常。这种无法定义是出于我们人类从来没有一套标准的规则去界定心智。这是一篇汇总21种测试 AI 是否拥有意识的论文。即使从1950年就有图灵测试进行种种计算机测试，到如今已经有几十上百种方法被应用在这个领域，可惜其中多数都因为年代过于久远不具备时效性。所幸到现在还是没有一个可靠的理论能真正做到界定 AGI， 这是一个复杂的命题，需要的不仅仅是计算机科学家，更需要心理学家、社会学家、人类学家、哲学家等等领域的人才加入。从1956年约翰麦卡锡和明斯基首次定义人工智能的概念到如今67年如一瞬，人类完成了从农耕到工业再到信息时代的三级跳。即使我们以绝对的实力制霸了这颗星球，但在面对未知时，我们还是下意识地感到恐惧。96年当首个国际象棋 AI 深蓝击败世界冠军卡斯帕罗夫时，大家也是一样的恐慌，有人害怕自己的工作不保，有人幻想被 AI 征服，但时代的车轮总会碾过一些旧世界产物，未来将会是解放基础劳动力转向个人能力的时代。
站在时代的拐点，如果你擦亮自己的眼睛足够清晰，那就不要恐慌，投资自己，在未来的某一天，你会回过头感谢今天的自己。Thank you.